场来看国民党的消息，国民党党内心肺地震是愈战愈严重。台北市议员徐嘉欣伫今日就讲的哦，伊讲4当前立委费鸿泰找伊做助手，攻击当时挑战立委王宏伟，即马对了已经公开甲王宏伟会师的以外，嘛讲这无应该相信这个伪君子的话，是讲即马立委初选的战争呢较激烈，这共党的立委李德维就以面打头家登记参选的案例，这个口说讲水正深。另外，针对资深媒体人周玉蔻伫面册写讲无心无气，有靠歹看市卡心，冒个回呛。没心没肺最好的代言人就是周玉蔻，周玉蔻是最没有资格去讲别人没心没肺的，因为你就是吃我们国家的狗粮，然后长得又难看，然后呢，基本上呢做事也难看。我说他长得难看是相由心生，因为心里丑，所以才长得丑。原本开完记者会要走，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徐嘉欣看到媒体人周玉蔻发真歹看大文，随家骂动起。就算他只骂费鸿泰一个人，我也会保护费鸿泰啦。费鸿泰再怎么对我伪君子，今天站在周玉蔻前面，我就是挺费鸿泰的，我就是支持费鸿泰的，就是周玉蔻这种没心没肺、没良心的媒体人，相由心生，丑到不行，污染我们全台湾的社会。其实他还有脸在脸书上面继续发文啊，笑死人！前一天，正因为伫咧市场跋倒的事件，含现金立委费鸿泰闹到无咧相插，即马徐嘉欣心公会倒，除了甲周玉蔻结，嘛来骂这个人。过程当中，他就会请我出来批判这个王宏威这种伪君子的事情，假清高的事情，千万不要再做了。先表家己4年前捌接过费鸿泰网络影响者攻击时任议员王宏伟，徐嘉欣说来个针对共党立委李德维对初选的这期火力全开。素人的面店老板要选里长，先花110万来打知名度，但从领表到登记参选却都没有露面，真的让人觉得水很深。真的深究下去的话，其实就不好看了。他很多事情都搞不太清楚，就随便乱讲，所以我想不太需要理他。不管战场伫咧党外，或者是党内，徐嘉欣的战火同款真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